好了，王爱，你赶紧去工地嘛，我来摸，不要迟到了。行。妮娜，我上工地去了。啊，哎，等一下，哎呀，你的眼神是越来越不好使了，鞋带开了都不晓得弄，等会儿彩带摔僵了怎么办嘛？没看见。我给你买的银黄酥你没吃啊？没吃，想留给你吃来着。不用跟我留，我又买了好多呢。妮娜，你先别割草了，等我工地活忙完回来一起弄嘛。哎，我自己弄就行，就你那眼神，等会儿再把手割伤了更费事儿，你踏实去工地嘛。好。那鸡等我回来再喂吧。哎，不用，等你回来鸡都饿死了。我对你深切的关怀，为什么你还不能明白？不愿放弃你的爱，这是我长久的期待。不愿保留。Go！妮娜，我回来了。回来了，赶紧洗手吃饭吧。妮娜，你这手上怎么都是创口贴啊？啊，前面割擦的很浓的，没事的。那下次小心一点。